既然你说自己是凶手，那么请你复述一遍你杀害他的过程。那天是周3，下课的时候，我约胡玉到杂物间见面，想让他跟老师解释清楚偷东西的事情，但被他拒绝了。我一气之下，用他的书包砸中了他的面部，当时他流了很多血，我很害怕，吓得直接跑掉了。第2天，我就在杂物间里发现了他的尸体。你袭击他之后呢？没做其他的什么事吗？不是说了，我害怕就直接跑掉了。但胡玉真正的死因是艾草花粉过敏导致的窒息，你有没有因为知道胡玉有哮喘，刻意使用过敏性物品？艾草花粉，只有蒋老师提起过这件事。他说学校里种了很多艾草，秋季的时候对哮喘病人来说很危险。我当时还很纳闷，为什么要对我说这个？你是说教导主任蒋永志？蒋永志，你不要激动，先下来。宋康玉被抓的时候，我就知道你们一定会来，想不到临摹手段这么绝，一定要逼死我。啊！你在说什么？我听不清楚。你不要激动，我们只是找你配合调查。不要！老大，你怎么样？还好吗？我没事，快去看一下蒋永志的情况。屋里还有一具尸体。啊！她应该就是蒋永志医治患病的女儿。这里还有一封遗书，上面写着他看了蒋永志杀人的证据，觉得是自己拖累了父亲，被人摆布，所以选择了自杀。太不对劲了，这些东西，这孩子是怎么拿到的？蒋永志似乎提起过林默。林默，我要跟你谈谈，不要说谎，我只想听你说真话。我怎么敢对英俊哥说谎呢？你不是很了解我吗？我只要说谎，就会紧张的看脚尖。难道连这也是你故意骗我的？不算骗，因为我真的没说谎。你说的都是真话，只不过隐瞒了不想让我知道的那部分。你也没问过，不是吗？好，我现在问你，这些案子到底跟你有什么关系？你到底有没有杀过人？跟我有关，但人不是我杀的，我的双手干干净净，没有任何污点。这一条条人命，在你眼里就只是污点吗？你知道的，我跟你们不一样。我不想再听见你说什么不一样。你可以冷漠，可以没有感觉，但你不能拿这件事做挡箭牌去伤害别人，因为这世上不止你，每一个人都有活下去的权利。听到你这么说，我就放心了。既然英俊哥想问，我可以全都告诉你。我的过去和我要做什么，所有的秘密都在这里面。你什么时候知道蒋永志是这些案件的凶手？唐野的案子之后。为什么不告诉我？因为我当时也是嫌疑人之一，我说什么并不重要。她应该就是蒋永志医治患病的女儿。但这照片，这些东西，这孩子是怎么拿到的？是你把这些证据拿给蒋永志的女儿看的？你知不知道，就因为这些东西，她自杀了。她才10几岁。她有权知道真相，就算是知道真相，依然有无数种选择。这和我的行为之间没有必然联系。这就是你所谓的双手干净吗？你这么做跟捕猎者有什么区别？我没有犯法。不可能的，不管你的计划再怎么周密，总有天我会找到证据。你是想让我亲手抓你吗？我是你哥哥。走，跟我去自首。只要你肯说实话，我一定帮你争取最宽大的处理。哥哥今天不就是来听真相的吗？这面墙上的每一个人都或多或少有着精神变态的倾向，而我不一样。我是因为遗传基因导致的额眶部皮质，到腹征中前额皮质，再到前额皮质结构中一个叫扣带回区域存在脑功能缺陷，进而导致的行为障碍，医学上称为反社会性人格障碍。5年前我被确诊后，被一个专门研究社会行为学和精神病学的研究小组带到了国外进行封闭式治疗。他们一直告诉我，只要积极配合治疗就能痊愈。但其实他们研究的课题是在大脑中找到开启和关闭反社会性人格的开关，通过经颅磁刺激技术来手动转换开关，这样就可以开启或者关闭杀人模式。但这种实验只有在普通人和后天形成的心理变态身上有效果。对我这种基因缺陷的人来说，本来就是不可能成功的课题。我无数次在惊觉怒江和昏迷中清醒，然后再陷入同样的循环。
可是我内心杀人的欲望并没有因此而衰减。那时候，只要睁开眼，我就变成了嗜血的野兽。后来我发现，被困在实验室里的并不止我一个。一旦实验失败，我们所有人都将被集体消亡。所以我想尽办法带着他们逃了出来。但即便如此，我们也随时被某些人监控着。我们中间已经有很多人被他们用各种理由意外死亡了。哥哥不是说了吗？每个人都有在这个世界上活下去的权利。我现在做的事就是改变规则，让自己和这些人拥有自由活下去的权利。改变规则是什么意思？你是说这些案件都不是意外，而是被人策划好的死亡？每一个发生在我身边的案件都患有不同程度的精神疾病。肖玲玲，你还记得吗？是最开始肇事逃逸事件的受害者。此人有严重的 PPT， 虽然不是我的人，但他的死亡是因为在跟踪我的时候意外知道了那些人的身份。那些人究竟是谁？一群能左右这个国家决策的人。连宋议员也在列，你的意思是指国会？不，真正决定这个国家的不是国会，而是背后的财阀。我的工作就是把他们一个个找出来。如果这件事不能成功，面对我的不是一级谋杀，而是叛国罪。毕竟我有精神诊断，谋杀最多只是监禁治疗，但他们会想办法让我死。这件事太离谱了，你给我点时间，让我好好想想。我可以给你考虑的时间，如果你愿意继续接受，明天的这个时候，我依旧在这里等你。如果不愿意，你可以到警局举报我，然后亲手把我送到他们手上。我已经按照你的安排，把警察引到蒋老师那里，你也要履行你的承诺。你放心，钱已你母亲的账上了。那蒋老师现在……放心，他罪有应得。只有这件事，有个人不想看到你是凶手，让那个人失望了。我真的是凶手。像我这样不正常的人，死亡是最好的解脱。幸好我的死能为妈妈留下点什么。你本来可以是个正常人，你的基因并没有问题，精神问题是后天造成的。你妈妈正是让你变成精神变态的罪魁祸首之一。即便这样，你还愿意用自己的命给她换钱？我好恨，可是我不知道该恨谁。她毕竟是我的妈妈，求求你，杀了我吧！对不起，我不想弄脏自己的手。求求你，我太疼了。到底该怎么办？这种事也太匪夷所思了。我根本没有任何证据能证明林默所说的是真话。我可以给你考虑的时间，如果你愿意继续接受我，明天这个时候我依旧在这里等你。如果不愿意，你可以到警局举报我，然后亲手把我送到他们手上。请进。程阳，有件事我需要上报。发生什么事了？老大脸色很难看啊。不清楚。所有的人跟我走。林默在上课，这个时间应该不在家，就是这里。我们晚了一步，这里已经被清理干净了。这件事等我向雷局报告，再做后面的安排。你就，好自为之吧。我对你太失望了。你想我怎么说？对不起，让你失望了。你该道歉的不只是我，还有你自己。我记得你打我的时候说过，没什么比人命更重要。你说的没错，你跟我不一样，你在乎那些受害人大于名利和结果。可是你却为了林默辞职，到底为什么？他就那么重要吗？重要过你的职责，重要过寻找杀你母亲的凶手？对不起，我也许没有你想的那么善良。你心里比我清楚，江永志的女儿就是被他逼死的。就算法律上没有直接关系，但就他的手段来说，这绝对不是第一个被他逼死的。你打算背弃良心和一个杀人凶手在一起吗？脱离社会关系，精神控制，下一步他就会让你变成他的傀儡。谭英俊，你能不能清醒一点？不会的，我不会给他变成那样的机会。但我也没有坚强到亲手抓他。与其等到我放走他的那一天，不如辞职。你变了，从前的你绝对不会选择逃避。你听过电车难题吗？假设你是驾驶员，刹车失灵，一边轨道上是5个人，一边轨道上有1个人，你怎么选择？我选5个人。功利主义来说，5永远大于1，但这道题本来就是悖论，没有人有资格决定他人的生死，无论怎么选都是错的。我如今也是一样。曾经的你会想办法让列车停下，但现在我发现，
我没能力让列车停下。为了一个人背叛自己，真的值得吗？我不知道。希望下一次见面，我们不是敌人。林墨，英俊哥已经决定抛弃我了吗？说永远在我身边的不是你吗？你给我注射了什么？氯胺酮和麦角酸二检中遗留下来的注射剂也是一致的。你怎么会有这种药？因为我被这种药折磨了整整3年，就算闭着眼睛，也能配出同样的比例。我料到以你的性格，一定会将我的事上报，但我没想到你会离开我。我是多么信任哥哥呀，可是你却让我失望。林墨，你不可以这样做，你不是这个样子的。